2月19日讯，李小璐晒出温馨全家福，照片大走清新温情风格，贾乃亮半裸上身尽显男子汉气概，和李小璐一起抱着全裸的女儿小星儿。李小璐说道，虽然世界上还是有很多的不完美，虽然爸爸妈妈不能让每个人都喜欢我们，但在成长的道路上，爸爸妈妈还有爱你的人一定会尽心的陪伴你，让你去爱，去分享，去相信那一份纯真的美好，去善待一切。你很幸运，甜心宝贝，快乐健康的成长吧， I love you。小星儿生于2012年的10月23日，如今已经1岁半，现在她已经会走路了。照片中，她和爸爸妈妈温馨互动，向李小璐献吻，十分有爱。